太漂亮了，专家赞不绝口。漂亮，完完整整。厉害，这个东西确实美的很。哎呀 ，Number One。刚刚出土的是一具千年女尸，从她的外貌特征就可知道，这是一具并没有腐烂的千年女尸。它的完好程度令在场人员惊叹不已。上千年过去，女尸的体貌特征依稀可见，就连眉毛、头发、鼻子都跟睡着了没什么区别。看看墓主人被尸水浸泡千年，竟然不腐，这是什么情况？当专家脱去女尸衣服时，才惊然发现女主人的身份太不简单。出现在专家面前的是一枚光亮如新的戒指。是谁才有资格佩戴象征权力和地位的戒指呢？他到底是什么身份？点个关注，点个赞。我们接着往下看。大家都知道，新疆楼兰干尸和马王堆的女尸，在特定的情况下，很多埋葬了几百年甚至上千年的尸体，因为空气和土壤所形成的意外化学反应，可以将尸体给保存下来。在2011年，位于江苏泰州的一处工地上面，一只正在施工的挖掘机突然停了下来，因为根据驾驶员的感觉表示，自己在施工过程中感觉到挖掘机被土壤下面的一块硬物给卡住了。于是在工地工人的帮助之下，这块所谓的硬物被发掘出来。让众人比较惊讶的是，原本因为是石头之外的硬物，居然是埋葬在底下的一具棺材。于是施工方很快就把相关的情况上报给了当地的文物部门。得知消息的泰州文物部门立马来到现场查看，在发掘工作中很快就清理出了3具棺材。从棺材的外表来看，这些棺材的外表做工精良，并且在外部都存在一层厚厚的胶浆。这座胶浆在明朝达官显贵的墓葬和棺材之上还是十分普遍的，因为当时的明朝人认为使用这种方式保护棺材，可以进一步的避免自己在下面被打扰。于是考古队决定进行开棺。在第1具棺材里面，考古队只发现了一具腐烂严重的骸骨和一堆破烂不堪的衣服，基本没有什么特别存在考古和历史价值的东西。于是考古队继续打开了第2具棺材。让人失望的是，第2具棺材里面同样是一堆破烂不堪的物件。考古工作进行到现在，对于目前出土的文物，考古队是比较失望的。抱着死马当活马医的心态，考古队打开了第3具棺材。让人没想到的是，在这第3具棺材里面，考古队有了极大的惊喜。在刚刚打开棺材的时候，现场存在一股说不上来的味道，但是比较刺鼻的味道。不过很快，这股味道就消失了。只见躺在棺材里面的是一个明代的女子，她被浸泡在不明成分的液体之中。从初步的测量来看，该具女尸躯干大概1.5米左右。让人惊喜和意外的是，这具女尸保存的相当完整，不单单面部，五官都十分清晰，甚至连眉毛都和生前差不多。最让人感到啧啧称奇的是，女子脚上穿的鞋子都能看得出一板一眼的针线活，好像是刚刚制作完毕的东西。在发掘的过程之中，考古队还试着轻轻按压了女子的脚部，结果女子脚部的皮肤还十分柔软，感觉就和活人的皮肤质感没有什么两样。那么这具女尸引起了现场考古队员所有人的好奇，为什么下葬几百年的女尸还能保存得如此完整呢？最初考古队认为女子所处棺材的棺液是特殊的防腐药液，但是经过检测以后，考古队发现这所谓的药液其实就是普普通通的地下水。那么大家都知道，如果物件被水长期浸泡的话，只会腐烂。为什么这具明代女尸可以保存下来？专家推测，可能是在下葬的时候，棺材外面的胶浆起到了很大的作用，隔绝了外界的空气的微生物。其余2具遗骨，可能是在胶浆的时候
相关的工艺不谨慎，导致细菌或者微生物混入了棺材里面，所以导致了尸骨的腐烂。接着借用绳索，考古队把女尸从棺椁里面转移出来，在帽子下面是一头乌黑的头发，因此该女尸去世之前年龄应该也不大。为了保存好古尸和衣服，考古队仔细的一层层剥离女尸身上的衣服，但是棺液的浸泡，这些衣服和女尸几乎都粘连在一块。如果要一件件的把上面的衣服从女尸的身上给剥离下来，那么相关的过程存在的难度系数还是相当大的。在剥离的过程中，考古队先是发现衣服的袖筒里面有一串布条，上面连着几枚铜钱。考古队推测，这串铜钱在墓主人下葬的时候应该是攥在手里的，因为铜钱代表手里有钱，来世富足。可以看得出，这位女尸在生前在家庭里面家庭地位或者是被家人的疼爱程度还是比较高的。因为客观的年代的问题，女尸身体上的衣服还是比较难除去的。考古队一共耗费了3个小时，才最终把女尸身上的衣服全部去除干净。不过在衣服之下，考古队发现了在女尸的手上戴着一枚绿色宝石的戒指，在女尸身上还是显得比较显眼的。考古队推测，能陪伴着女尸入土，这枚宝石应该是女尸生前最爱之物。从事后的检查来看，这枚戒指价格非同一般，并且从女尸的棺材和衣物来看，这位墓主人生前也是非富即贵。当然，因为在墓葬里面没能发现任何有关于证明墓主人身份的材料，对于墓主人的身份至今也是不得而知。相对于楼兰的干尸，这种尸的保存和出土更为难得和可贵，特别是尸体的防腐技术和因素更是具有极大的科研价值。从目前掌握的资料和研究来看，棺液的存在对于古尸的保存和安置起到了相当大的作用。目前这具明代的古尸以及相关的出土文物都被安放在泰州市博物馆。距离这具女尸的出土目前也已经过了几十年，相关的各种秘密也等着进一步的揭开。